每天晚上睡觉我都才难做嘞。这么难做嘞？你跟我妈是两口子吧？对呀、你们天天睡觉还要分2个被筒子嘞？那睡一个被筒子，你在中间不是怕你着凉吗？就我一个小火炉子，我都不知道先给谁捂小巴子了。你给你妈捂，行吗？然后你再给我捂，不让你难做。你看我睡个觉更忙活，上半夜捂妈，下半夜捂爸，好不容易睡着了，我妈又喊我起来把尿撒，这还睡啥觉该？